中午左右到下午就会有可能登陆到台湾的花东这一带的陆地。那随着它的中心逐渐进入到陆地上之后呢，它也会逐渐的往西北的方向移动，移动的速度虽然略微的减慢，但是预估在今天晚间左右就会逐渐的离开台湾陆地。而随着它离开陆地之后，逐渐的北上，我们可以看到，在明天的这个时间点，早上8点就会位置落在马祖的近海，大约是东南方约40公里的海面上。从今天清晨的整体的观测呢，其实可以看到盛行的偏东北到东北东风，已经为台湾附近带来显著的强风。而在台风附近的兰屿绿岛，其实普遍都有15到17级的强风。那在降雨方面呢，整个东半部都可能有豪雨等级以上的降雨，而至于在山区跟北部的这一带呢，也是有局部的豪雨的可能。在晚间开始到明天清晨，中南部也要注意它所带来的短延时强降雨。那在山区呢，受到这种比较持续性的降雨，也可能会出现坍方或是落石的情形，所以我们也提醒大家避免前往山区活动。